者黄文瑜台南报道，今年最大满月即将出现，南瀛天文馆12月3日晚间7点开始，在台南花园夜市让民众使用天文望远镜一同赏月。今年最大满月与最小满月大约像是50元硬币和10元硬币的差距，当天有机会看到满月与金牛座主星毕宿五同框。南区气象中心当天晚上，台南天气稳定，能见到满月机会高，但气温稍低，类似前一波低温，风也较大，因此提醒民众赏月要穿暖。天文馆表示，月球是以椭圆轨道绕地球进行公转，因此距离有远近，近的时候月亮看起来比较大，远的时候较小。下月3日晚间11时47分，月球将到近地点，而且为满月的时刻，因此能观赏到今年的最大满月，预估当日晚间5点，月亮就会升起。与今年最小的满月相比，6月10日月球将到达远地点的关系，今年最大满月与最小满月大约差 14%， 大概是50元和10元硬币的差别，不过每抬头赏月并不会感受到明显差异。南瀛天文馆表示，将于当晚7点会在花园夜市举办望远镜观测活动，因为当天月亮很亮，因此即使在夜市也能一同赏月。更特别的是，从晚间5点到7点多，金牛座主星毕宿五，一颗橘红色明亮星星将出现在满月的右下角，届时民众也能用自己的手机透过望远镜拍到月亮与毕宿五同框。